学物理应用题，我洪荒之力搞定你，要搞定你。政治历史背地里，我博古通今有出息，出师不利。我会无话笔相机寻找你，骑着白马的人是你。我要把甜蜜甜蜜都给你 honey honey， 你是我唯一的宠溺，你就是万有引力，你是个问题问题，我学着解题解题，你怎么比考题难出了天际，真的好奇。主动去牵你的手，只想这一路都跟你走。你是我的 Mr. Red， 也是最好的 Super Red。你是我的小秘密，收录时间的回忆。我想要拿起画笔和你一起写下 L O V E。你们看看，这都已经造成多大影响了？那个学生脚掌骨折，理工大都找到咱们学校了。你们怎么敢跑到人家的学校去撒野啊？哎，校长，其实这件事情……这件事都是我的问题，因为我听说理工大有个篮球高手，一时寄养才去找他比赛。江左呀，你不能因为自己成绩优异，就放纵平时的行为。你要知道，你是代表我们下周大学的，不能任意妄为。别忘了你的保研资格是有品行审查的。哎，校长，江左他可没丢脸，他赢的是理工大的王牌，您看看那个视频的播放量，点赞量还在往上涨呢，他成了网红，咱们学校不就出名了吗？严肃点，我看你们一点都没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回去好好给我写份检查，检讨一下自己。江左，你的保研资格暂缓，等学校研究之后再决定。校长，我们知道错了，要是没什么事，我们就先走了。校长再见。校长再见。走。江总，你保研的事怎么办？没事，本来我也没在意。哦。都怪我，都是我惹事儿，连累你了。你要是真这么觉得呀，你就好好准备周末的体能测试，好吗？我还有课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凌飞，你别难过了，我已经教训过他了。谁让你去找他的？喂，凌飞，我的赛季报销了，你知不知道？这个赛季对我有多重要啊！我只要打出成绩，我就能入选省队。我的理想，我的篮球，我生命里最重要的东西彻底泡汤了。现在你满意了吧？满意了吧？你说话呀！你怎么不说话呀，凌飞？凌飞，我一直以为我才是他生命里最重要的，没想到他生命里最重要的是篮球。陈芳，你个大渣男，你去死吧！陈芳，我们完了。小
就剩一圈了。加油，队队！队队，坚持住！不到一圈了，马上就到终点了。出发！加油，队队！加油，坚持一下！队队，赶紧跑！刘美来了，别让她看不起你。加油，队队！快速度！加油！加油！哇，通过了！太好了，好了，你终于通过了！太棒了，真棒啊！太好了，太棒了！啊，来，刘美呢？有没有纸啊？你带了没有？来，擦一擦。哎，去哪儿啊？正准备找你呢。怎么了？我准备去找一下你女朋友，向她打听一下蒋小小的事儿。我打算用我的真诚去打动她。哎，你没有跟她说我的事儿吧？没有，顺其自然吧。我要努力打动她。你去干嘛呀？今天经纪人跟我约了买我画的金主，我去见一下。那你要早去早回哦，晚上我们一起吃大餐。你呀，就知道吃。对了，小小呢？小小去图书馆了。蒋小小，刚好，那个，这位同学你认识吧？我看前几天啊，你们俩在一块看书呢，这是他昨天落下的，你带我去给他。蒋小小，蒋小小，你怎么了？我不认识他。哎。哎，对对，对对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哦，是你买我的画？对啊，你说巧不巧？我找你来是想跟你说，我一直都在找小小，我真没发现他居然是你的舍友。小小，嗯，你喜欢小小？我和他是在图书馆认识的，其实也算不上认识，我们甚至连相互的自我介绍都没有。要不是江佐跟我说那幅画是你画的，我还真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找到他。所以你看，既然这么有缘，你要不要帮我约一下小小？我想见见他。今天小小他又去图书馆了，其实你可以去图书馆找他的，如果让我约他的话可能不太好。是，对，江佐也这么说。那我去图书馆找他。哎，你要不要喝点什么？你去点，我买单。啊，不用了，你先去吧，我想坐会儿。好。
喂，你在哪儿呢？看着点路。你是不是又挂机了？多危险！你怎么总是突然出现？路过。哟，怎么了？吵架了？谁说我们吵架？我们好着呢。走。什么情况？谈恋爱了？也不算吧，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。你不能再分心了，你得把重心放在……我去你家吧，我不想回去。怎么了？我想你陪陪我。走吧。嗯。你有问过他是不是他送过你？他肯定不记得我。那你怎么确定就是他呢？是他没错，虽然我不记得他长什么样子，但是我问过保安，他就叫李慕然。你怎么会记不住他的样子呢？可能跟我脸盲症有关系吧，但是我只记得他很帅很帅，像一道光一样亮得我看不清。我先去洗个澡。哎，我先洗。小小，小小，趁着对对没回来，你跟我说实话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喜欢江左？你有毒吧？怎么可能？他不承认。小小，你不会是喜欢对对吧？啊，你清醒一点，怎么可能嘛！
你不要烦我了，我心里乱。哎，你说对对怎么回事啊？取消大餐也就算了，人也不回来了，究竟都怎么了？莫名其妙。不管了。要不我还是出去睡吧。你别走，陪我聊会儿，我真的好烦。好。你想聊什么？要不聊聊英文交流会的事吧，之后反正都要见面，你总不能一直躲着他们呀，对不对？这是我节选和改编的经典喜剧英文台本，大家看一下，熟悉好之后我们再排练。嗯，小小，没事的，我已经不喜欢他了。江左，昨晚上没回来，去哪儿了？就是啊，怎么半边脸还受伤了？跟人打架了？这么巧啊！我们队队昨天晚上也没回来。真的假的？有故事。那个，你们先排练一下，我上个厕所。哎，溜了。我也去。这事儿能合作？看起来还挺自然的嘛，一点也不觉得尴尬。那有什么办法呢？小小是我最好的姐妹，只能祝福她了。你还挺仗义的嘛。嗯，你还疼吗？唉，疼倒是不疼了，但是这个猫爪印啊，就是消不下去。那也好，让某些人长点记性。现在不应该是我长记性，应该是你长记性吧？哦，对啊，那个台词给我准备的什么？会不会很难？不难啊，就怕到时候你在台上不敢说。切！小小，嗯，我和你说件事儿。李慕然不是送他回家的那个人，我才是。我先走了。三个为什么这样盯着我啊？没做什么呀，当然是来督促你好好表演，别忘词了。嗯，瞧不起谁呢？一句词我肯定能记得住。哦，
苏萨 ，Are you ready？ 好，用英语来唱京剧，我们的国粹，真是个好点。现在年轻人的想法还真是大胆。嗯Susa, put it on. Why I have to put it on? Because it is beautiful. Now, you can cry. 你干嘛呢？下一个到咱们了，快准备吧。没事儿，我不就一句词吗？你忙你的，别管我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快到咱们了？准备吧，马上到咱们了。To turn around, but I also do not have you stupid. I at least know what I like is you, and you are in escape. Now, I don't want to hide anymore. I just want to ask you: Are you willing to be?别喊了，我在这儿。江左，你混蛋！你占我便宜，你居然给我下套，让我当着全校师生的面丢脸，你真讨厌死了！和我谈恋爱有这么丢人吗？小小，这次我邀请你吃饭，你不会拒绝吧？请我吃火锅，赖对对，你谈个恋爱了不起啊？就是了不起啊！你秀的太过分了吧？还让不让人睡了？睡什么睡？起来嗨！这俩人真有意思，一直跟着我们。搞得跟谍战片一样。现在哪儿流行什么谍战片啊？现在流行偏丑剧。啊，左哥，人家好怕怕，你带人家离开这里吧。走。走。
你相遇一定是我修来的福气，想想我也确实没有成就银河系，就算这个副本花光感情的积蓄，和你一起沉溺梦境什么都愿意，我陪你数星星，要一起看晨星，一份冰淇淋，一人一口最甜蜜，所有美好跳进颜料画出一个你，走出花瓣把我手牵起，全世界我想要和你一起去浪迹，每到荒野没有预期，你就是目的地，认定你我就一根筋，我不停都不停，谁也不许打扰我想你，和你相遇一定是我修来的福气，想想我也确实没有拯救银河系，就算这个副本花光感情的积蓄，和你一起沉溺梦境什么都愿意，我陪你数星星，要一起看晨星，一份冰淇淋，一人一口最甜蜜，所有美好跳进颜料画出一个你，走出花瓣把我手牵起，全世界我想要和